我去，起床了，朋友们。昨晚睡得真不好，一晚上基本没睡着，然后只能开这边一点点窗户。现在这个头里面特别痛，但是真的很开心啊！我刚刚看了外面，已经出现了一点点蓝天白云。咱们先出去吧，出去给大家看看外面。看这门打不打得开？我去，还好。哇塞！妈呀，这么大的雪，这车怎么出不去了？袋子套好了。反正这个地方一点点雪都没有。看看这个雪，这根本就是想出去，这台车绝对是出不去了啊！全是好厚的雪，好深的雪。看看这个小白，你看，我现在都没法看了。再给你们来一个360度旋转，看，哇塞，这天气还是很恶劣啊，咋整？你看这个车，往那边走一下看看。就放这里。在这里开始拍了，出来了已经。这个雪，小白的雪清理一下。准备开始做饭吃，做个早餐。风还是有点大，外面。哎呦我去，这风太大了吧！今天咱们坐到那里去吃，太棒了，真的。咱们现在在这个紫门垭口吃个早中饭，前天没吃完的这个汤，煮了点面条。身后就是贡嘎雪山，今天已经等了半天了，但是就是还没有出现。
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在和田，现在准备跟蜜儿2个人一起去挖玉啊。都说和田玉特别值钱，我们也去碰碰运气，看能不能挖到一个价值100万的玉啊！走，来我拿着这里。哎呀，哪你那么巧的是要去河里挖呀？这些全部都是被他们就是挖过来的。我去他妈这么多人呢！看这人，这人也太多了吧！快点快点，咱们去挖了，今天不挖到玉石，咱们誓不罢休啊！石头没挖到，等一下血出来了。不会不会，全是人啊！我们要走到正深处。锁钱呢？锁了。我们现在这个位置就是在这个玉龙喀什河，这里就是玉龙喀什河啊，已经全部干了。和田玉都是来自河里的。哇塞，这样挖的，看看他们是怎么挖的。这样看的。运气好的话，好石头就出来了。没有打的是不是？不是。走吧，咱们要找个地方去挖一下。你看这边，全是挖的这个。我去，哇塞！这么多人。啊！我操！哇，挖几天了？半个月。半个月？就这个挖了半个月啊！现在我们也准备碰碰运气，看能不能挖到啊！先挖2下，说不定等一下就是挖到一个。我以为你挖到了呢。哎呀，这种不好挖。
挖了几个小时，啥也没挖到啊！哎呀，我去！挖到这个大的，不知道是不是？这个很大，我准备把它砸开看一下。怎么这么硬呢？怎么这么硬呢？是不是啊？是不是鱼？感觉有点像鱼啊。走，回去。哎，鱼没挖到，身上一身灰，把衣服先换一下。但是第二他捡了几个石头，我觉得这个过程还是挺开心的。走。看一下他拿了多少。哦，这么多捡了。喂，没用啊，好吧，走了。不是，还有这个，你看这个是最好的。这个真的是最好的。这个。哎。这个啊。好吧，走了，谢谢大家观看啊，谢谢。